来看到前民众党党主席柯文哲解除接见的限制，那么在6号与他妻子陈佩琪跟柯妈妈来会面。他今天也跟他谈了很多告别式的流程，那他一直跟我表明说，他希望在3月10号那一天能够见他爸爸最后一面，然后送他爸爸最后一程。他这样就是他一直跟我强调这个。好，除了准备了家常菜之外呢，也讨论柯爸爸告别式。陈佩琪表示呢，柯文哲一再跟他强调，希望3月10号那一天见爸爸最后一面，送爸爸最后一程。陈佩琪更是一度讲到哽咽。另外看到是民众党台北市议员林真宇今年初确诊肺腺癌1期，那么治疗当中，他在脸书上提醒大家，肺腺癌是国人隐藏杀手，千万要注意。目前在治疗有不断的一个修复，有不短的一个修复期哦，同时也会出现咳嗽情形，所以特别告诉大家，他不是感冒，要大家不要害怕。2个小时就引来了上千名的网友留言，大家都希望呢他能够保重，好好的休息。